云阳馆与寒声诉别，五言律诗，唐·司空曙。故人江海别，几度隔山川。乍见翻疑梦，相悲各问年。孤灯寒照雨，深竹暗拂烟。更有明朝恨，离悲西共船。在交通不便的古代，分别往往意味着被重重山水所阻隔，相见无期。司空曙和友人寒声便是如此。几度分离，乍一相见，使人又惊又喜，怀疑是在梦中。这一别，久到已经忘记了对方的年纪，只看到岁月留下的痕迹。颔联把二人悲喜交集的心情表现得十分传神，成了久别重逢的绝唱。寒夜里，一盏孤灯照着蒙蒙细雨，竹林深处飘着片片烟云。既然明天又要分离，还是珍惜这短暂的欢乐吧。所有的悲欢离合都在这杯酒中。这首诗亦真亦幻，有喜有悲，千百年后依然令人动容。